干什么？哎，不让你手机。干嘛？小偷竟然偷我手机！我不是小偷，小偷跑了。手机都在你手里，你还狡辩？不是，他偷了你手机，然后他……我后面就只有你一个人，不是你还能有谁？对啊，身后就你一个人，手机又在你手上，你说不是警察，真的不是我。别动，小偷应该报警了。咱过去看一眼就知道了，好吧？跟他看看他怎么说。他刚刚手机里面有你身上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他的手拿了吧？就跟你说了，不是我。不是你早说呀，浪费我那么多时间。不是你们刚才都在怪我，都说是我，你看这你看见了吧？不是你就不是你，你凶什么凶啊？哎，那不是你得讲道理啊，真不是我，谢谢兄弟啊！哎，什么人嘛，连个谢谢都不会说，还怪我浪费的时间。算了，也许没啥事儿。万一我帮忙了，这途中又不出什么意外，他家人肯定要怪我。你怎么了？你是家属吗？过来签个字。我不是家属，我是在路边遇见的。不是，那你知道怎么联系他家属吗？不知道，我不认识他。这里必须要家属签字才行。医生，孕妇难产大出血 ，A 型血不够了，怎么办呀？别慌，快去其他医院调 A 型血。来不及呀。大夫，我是 A 型血，要不抽我的？走，你快跟我来。先生，血抽好了。好了。好的。我有点晕血。兄弟，你终于醒了，你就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谢谢。哎，你是？谁呀、啊？你之前送过来的孕妇，就是我老婆。哦，医生说，要是再晚一点的话，那后果就不堪设想了。还听他们说，难产的时候你还捐了血。兄弟，你可算是救了我老婆孩子两次命呢。这种事儿吧，谁碰上了都得伸手帮个忙嘛，是不是？我这也不算啥，没事。哦，我老婆孩子那边还要帮忙，那我先过去了。哎呀，你就快去忙。你好好休息。哎呦，我受不起，快去吧。今日我市发生一起厂房火灾事故，消防人员接到警报，第一时间赶到现场。在这场火灾事故中，消防支队的茅台和他的战友们不惧生死，英勇地从大火中救出了20多人。幸运的是，此次事件中无人伤亡。这一生是你的路，世界美好总有一个是你的归宿。咻咻咻咻咻，短，陈翔6:30。